哦，大家看一下这个麦克风吧，你喜麦克风帮忙一下，你喜欢粉红色的吗？我喜欢粉红色。对，我刚刚看后台你蛮多粉红色的东西。Okay. 哇，这是香槟，哦，香槟，看得出来，玫瑰香槟，对不对？香槟可以让你庆功啊，对不对？又热，就是对灼热感一点点啊，顺喉，润喉一下，润喉一下，对。然后下水喉咙要热，对。其实像我唱歌，我喜欢身体会发热，是。所以我带一个件一个东西给你，这什么东西？哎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干嘛笑啊？看什么东西啊？认真东西。好，你给我们介绍一下吧。来，篮子要不要我帮你先拿一下？篮子我拿一下，不好意思。来，篮子我拿一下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大家都知道，我很喜欢运动健身。对对。这个东西小而巧，小而实用。出门在外，如果不方便，可以拿它用。谁知道带包包？越讲越黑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出门在外，常常到酒店没有健身房。饭店哦，饭店没有健身房，对对对，那一家酒店叫那一家。没有健身房的时候，都要有健身器材，它是一个健身，这健身器材，对，我可以为你示范一下，示范一下，这个叫做什么东西？叫做真的是，这个叫做，其实男生不是有弹力带吗？弹力绳，弹力带，这个是女生的弹力绳，而且因为女生喜欢更实用、更娇小。所以可以帮你这女生版的就刚好很适合萱萱，绝对不会断。以我的手力、背力、肌力，它都没断。来来来，不要不要，只是光是，而且又好长，好长哪里？行李箱啊，哪里行？没有行李箱，登机箱、包包都可以。哦，他们要来示范一下，对，示范头机、三头机、掰掰袖。来来来，我们先用再示范，来来来。好，来，我们先看啊，先看，待会儿我们会有这个 Kelvin 陈意如会跟我们大家好好来示范一下，这个真的是没有见过像这样子的弹力绳哎。来看右边，我们来看右边哦，右边。那当然，我们这个 Kelvin 也是从这个百忙之中啊，好多好多的这个不同的宣传的行程来正中间，还有活动当中啊，这次回到台湾有几个跨刀，最重要的是就是要让萱萱卓文萱接下来呢，来左边，左边。接下来在这个灼热感这张专辑正式的进入到了庆功改版之后，还是会有非常非常灼热的要这个买气，还是一样要这个蒸蒸日上。